慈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同心为我们的城市，我们所爱的家园香港向你祈祷。父啊，求你引导更多香港人在经历社会大撕裂后，更愿意学习你的话语，依从你的命令而行，修补关系，与人和睦，彼此相爱。父啊，在中秋假日中，帮助我们思想家庭团圆、人际关系复和是何等宝贵的事。求你的话语开启，发出亮光，使我们通达明理，努力成为和平之子。我们同心的祷告，乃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